做一场没有终点的梦，又能怎样？硝烟从未散场，又怎样？突然百孔千疮，只能够战胜残酷，只能去圈住迷途。他要走的每一步，不犹豫，不彷徨。这夜的星光长什么模样？用善良捍卫原则立场。多滚烫，燃烧着理想，棱角与锋芒。别去想那些失望，梦想都终将绽放，终将绽放。你去哪儿啊？您去哪儿？跟你的地方一致。我也是。那你按楼层啊？你怎么问啊？女士优先嘛。根本就不知道黄觉住在哪层，对不对？我可以去找保安，让他调监控。行啊，但我也会去跟保安小哥哥说，哥哥你精神不是很好，容易控制不住自己，所以千万不能让你看监控，而且不能让你随便进小区、进楼道。那我也可以把她的照片发到网上，就说这是我偶然邂逅的一个女孩，我一直对她念念不忘，这是我的真爱人，我让广大网友帮我找到她。行，我可以带你去找她，但是你得发誓，千万不能跟风韵说出任何关于她的信息，特别是她的住址。为什么？我怕风韵会找人去骚扰她。你就不怕我亲自骚扰她？你没那么无耻。谢谢夸奖。这不是夸奖。我们到底要在这儿站多久？你还得答应我一件事儿，无论什么时候你去找他，我都必须在现场。同意。你一定不能把我排除在外。你到底摁不摁电梯？你好，我是罗宾，全景律所的律师，黛西我的助理。有些事情，我们想找你谈一谈。对不起，我没有时间。我知道你做了什么，我们谈谈对你有好处。谈吧。为了确保你我的利益，我们这次谈话需要录音。你也可以录。我那有，随时录。那你一定录了公益之星那天晚上所有发生在这间屋子里的事情吧？我只给你们5分钟的时间。你把那个监控视频复制一份给我们，用不了5分钟。这涉及到个人隐私。你涉嫌诬陷。那你为什么不去告我呢？因为我认识12岁的你，那时候你还不叫这个名字。这些我想你应该都还记得吧？非常公平的讲，冯毅当时已经替你们争取到了最好的和解条件。对，
你们当初就是这么说服我妈妈的，所以她签了这个协议，拿了钱。没过多久，大家都知道我们拿了钱，我们再也得不到任何的同情，包括伤害我们的那家人，没有跟我说过一句对不起，也没有过半点的歉意。你们管这个叫最好的和解条件是吗？但这个事情你真的不能怪律师。那怪谁？我们原本是受害者，就因为我们同意和解，我们拿了钱，大家就可以造谣，说我们是故意讹钱。我爸爸当时已经病重了，我妈原本不想把这件事情告诉他，但是后来我爸知道了这件事情，他跟我妈大吵一架，他问我妈妈，明明是你的女儿被别人给打了，你这个当妈的为什么会同意人家花钱了事呢？我爸连妻带病，没过多久就去世了。人活一张脸，我爸觉得他没脸可活。你真的不能把这笔账算在律师的头上？为什么不能啊？他们是律师，你出于对他们的信任和尊重，你签了字，为什么不能呢？后来我们尽量弥补了。你们的补偿就是建议我换一个名字，建议我们搬家，我们把房子卖了，但我还是被人认出来了。对，你改成了叫黄觉。当时是封印让我陪你妈妈到派出所一起协助的，但后来你去留学，你需要一笔很大的保证金。那是我母亲找人借的。不，是封印让我打给他的。这是汇款凭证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你可以去问你母亲。我现在一周去看我妈一次，她已经连我都不认识了。对不起。那我现在想请问，你知道了这一切，你可以还封印的清白吗？以后见我需要预约。我刚从黄觉那儿回来。当时他的这个案子很轰动啊。这个案子是封印带你做的，你那个时候是他的跟班儿。我想请问你，为什么把封印骗到黄觉家里去？是封印自己要去的，我只是陪他前往。那你为什么不告诉封印，黄觉是谁呢？封印是办他案子的律师，他都没有认出来他是谁，我为什么要知道他是谁呢？对我而言，他只不过是一个热心公益的志愿者而已。然后我们一起去健身，共享一个健身教练。我母亲大部分时间都是糊涂的。但我知道，他对当年的和解协议一直耿耿于怀，觉得自己上了一个律师的当。姑姐就跟我说，解铃还须系铃人，如果封印能跟我母亲道个歉，也许他就能解开心结，唤醒记忆。所以那天，他就把封印带。我可以理解为，你们收买了那姑娘，或者威胁了她。不可能。我和罗宾老师是一起去的，我们全程都录了音，绝对不存在任何的收买还有威胁。那我也可以解释为你们在录音之前就已经完成了收买和威胁。我们没有。空口无凭，你说没有，我说有。
事实上，那天晚上，封印和黄觉到底在那个屋子里发生了什么，我们谁都不知道。好，我们大家来重新投一次票，2个选项。选项 A 就是你们说的这个版本，封印那天在那个姑娘家喝断片了，一个人安安静静的睡过去了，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。选项 B， 你们收买了姑娘，按照你们所需要的版本重新编了一个这样的故事，然后栽赃嫁祸给我。如果重新投一次票，你们猜大家会选 A 还是 B？ 我想提醒你，黄觉家的客厅有监控，卧室和洗手间没有，所以你还是无法证明到底发生了什么。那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这是你行车记录仪里的储存卡。你和黄觉在车里的所有对话都被记录在里面，包括当时封印昏睡过去之后，黄觉给你打电话，你当时就在车里。你跟黄觉说不用担心，也不用送他去医院，因为封印喝的断片酒是你给他喝的。你还让黄觉好好想一想，到底要让封印付出什么代价，才能告慰他父亲的在天之灵，以及他和他母亲所承受的全部不幸。如果再投一次票，我倒是可以在投票现场播放一下，你觉得大家会相信谁？你真卑鄙，是你换了车。人为了达到正义的目的，尤其是当遭遇的对手比较没底线的时候，不得不做这么1、2件看起来不太高尚的事情。这是你在做实习生的时候我教给你。没错，所以谢谢，我一直铭记在心。现在我也给你2个选项：一，因为你的身体原因回家休息；二，你也可以仍然待在这个律所，但是你的这间办公室要换一下。你还真是睚眦必报。我还没说完，不管哪个选项，你都必须要跟大家说清楚，这件事情是你弄错了，没面子。我也可以给你提供一个比较体面的版本，比如说，你就说你接到了一个匿名的投诉电话，然后你就当真了，可是没想到这居然是一个愚人节笑话。现在，你应该去封印的办公室，郑重地跟他说一声对不起。叫做一场没有终点的梦，又能怎样？硝烟从未散场，又怎样？纵然百孔千疮，只能够战胜残酷，只能去圈住迷途，他要走的每一步，不犹豫，不彷徨，这夜的星光长什么模样？用善良捍卫原则立场。其实你可以不走。搬到楼下储物间。
你也可以补班。写个检查。不，用不着。那你要怎么样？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你是围棋高手，你靠对方的错误赢棋。不，你不了解围棋。我了解你，你会逼着对手犯错误。是你给我挖了个坑。是你逼我给你挖坑。是我跟你共同创建的全景律所。你不善交际，不爱应酬，你不敢自己开律所。是我说服你。我跟你说，我最大的优势就是交际。那个时候，我们接了很多其他律所不敢接的案子。我们最大的困难不是接其他律所不敢接的案子，打其他律师不肯打的官司。我们最大的困难是缺乏案源。没有人愿意相信一个刚刚成立的律所。是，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打官司是个低频事件。即便你服务的再好，即便是打赢了，也很少有回头客。谁愿意3天2头打官司呢？所以，是我去应酬，我去交际，是我去争取企业客户，争取做他们的长期法律顾问。最早的那批客户都是我争取来的。所以啊，在律所的墙上，我说的是过去的墙上，你的名字和我的名字排在第一排，第一排只有你和我。后来你开始排挤我。我没有。你有，你在律所有威望，有地位，人人都会巴结你。我呢？罗宾把我的客户抢走了，你说什么了没有？罗宾没有抢你的案子，是你的客户不满意你。你以前从来不会这样跟我讲话。我以前，你以前仰仗我，依靠我，信任我，需要我。现在呢？你有其他人可以仰仗，可以依靠，你也没有再那么需要我了。我很后悔，我把我最美好的青春，我最好的时光全部贡献给了全景。现在全景人丁兴旺，兵强马壮，我也没有什么再可以给他的了。你什么时候想回来？随时。我想带走愿意跟我走的，只要他们愿意跟你走，我绝不拦着。谢谢。那我就把辉耀、东方江和几个客户都带走。不行，你刚刚说还可以的。我以为你说的是带走律师。我当然说的是客户。当然不可以。为什么不可以？他们是我的客户，是我辛辛苦苦维系多年的。所有的客户都是全景的。他们之所以成为全景的客户，是因为我在全景。你太高估了自己了。我可以证明给你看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什么时候想回来，我依然欢迎。刘老师，有件事情我一直不大明白啊。16G 的行车记录仪最多也就记录100个小时，就算是64G 的，也就最多是400个小时。所以呢？您说顾杰老师的行车记录仪记录了他和黄觉所有的对话，是不可能的。那您当时？我赌他不知道。那他万一知道呢？不存在这个万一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顾杰。你的意思是他蠢？不，我是说他没那么坏。什么意思？不够坏的人做了坏事儿会心虚，因为他知道自己做了坏事儿，所以只要你跟他说行车记录仪记录了他在车里的一举一动、一言一行，他的脑子马上就会去扫描自己在车里说过的每一句错话，根本没有内存来反映正常的行车记录仪到底能记录多长时间的内容。哦，对哦，是啊是啊。你那个外甥女告舅舅的案子进行的怎么样了？我找过王立川好几次，他都不搭理我。不搭理你不是你见不到对方的理由。贝蒂斯橄榄油，西班牙的皇室用油，几百年的品质保障。您看一下，这可是原装进口的，不仅食用健康，还能美容护肤呢，最适合您这样的白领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发票那个能办那个化工用品吗？
不能，您买什么开什么。啊，不行，谢谢啊。哎，您后面排队。哦，我不是来开发票的。啊，您在这签个字就行。这里说。对对对。哎，好嘞，这卡您拿好。好。您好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之前给您打过电话。黛西助理。什么事儿？是关于您告您舅舅的那个案子。对呀，法院已经立案。你舅舅想要找你商量一下。这事儿没得商量，除非他给我一半。您姥姥姥爷在世的时候就已经说了，这房子是归您舅舅的，而且您跟您妈都已经签了承诺书，说保证不要这个房子。那不是我的签名，我妈也不在世了。你好，这儿能开发票吗？开发票您那边扫码自助。好，那边。你呢就别在我这儿磨叽了，磨叽也没用。他要不同意呢，咱就法院判，法院判多少就多少，都别废话。妈，喝水吗？你怎么叫我妈？我不是你妈。那你是谁的妈妈呀？黄觉。我就是黄觉啊。你是黄觉？想起来了吗？妈，您还记得他们吗？记得。他们是律师。你们来干什么？大姐啊，我们今天来是向您道歉的。我们当年考虑的的确不周全。他那外甥女油盐不进的，还说什么来着？啊，说什么那承诺书根本就不是他写的，签字儿都不是他签的，还非说自己的户口在那儿，要分走一半。这什么呀？这是王立春在南菜园拆迁时作为托底安置对象的材料。那他就不符合老房子共住人的条件了。没错。哇塞！哎，你哪儿找到的呀你？我厉害呗。你太厉害了！我请你吃饭，你点吧。哎，别，你帮我，应该我请你才对。于叔是我爷爷的老朋友啊，想吃什么随便点啊，自己画。那我点啦，那我可随便点啦。我以前对您有误解。我那个时候也是年轻气盛，急于求成，所以后来啊，就一直积极热心公益事业，尽量不做一个无情的法律人。尽管有的时候义不容情。顾杰他是受了我的影响，我老在他面前说您的坏话，尤其我到医院来看我妈，我特别难受，所以我情绪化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说，我想报复，但其实我就是想发泄一下。哎，我懂。其实我和顾杰也是多年的交情。哦，对了，当初您借我们那个钱，我们到时候怎么还给您？那钱不用还了。不行，那个钱一定得还的，这样不可以。这样吧，如果你非要还，那你就找个公益基金，捐给需要的人好了。好，我们走了，再见。谢谢，再见。再见。别装傻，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？不是你借给他妈妈那笔钱，没怎么回事。说。
您还记得他妈当时老到咱们律师所去找您，您让我接待的吗？我记得。然后呢？他就跟我说，虽然房子卖了，搬了家了，名字也改了，但是还是老被别人挖出来，不得安宁。所以他就想带着女儿出国留学，但是还差点钱。你就借给他了？事实上，我是跟他说，咱们帮他筹集了一笔捐助款。多少钱啊？干嘛？你要还我？不是。你当时哪来这么多钱啊？我结婚的钱。我知道兰红为什么不嫁给你了。我没这么伟大，是兰红不嫁给我在先。你一气之下，就把那笔结婚的款子给捐了。反正留着也没什么用。兰红应该付给我们1650万。老大，温馨提示一下，这是何塞的客户。何塞已经去了律师函了。那对方怎么回复？没回复。没回复。我们的法务没有跟对方的法务联系吗？对方是个家族企业，她老公是董事长，她老公的弟弟是 CEO， 法务总监是兰红。那何塞打算怎么做？起诉他们。不，我不赞成。律所起诉自己的客户，这是两败俱伤的事儿。不起诉，那就只伤我们这一头。对不起啊，刚才门开着，我就自己走进来了。我正好听见你们在谈论我的客户。对于这种没有诚信的客户，我们就应该起诉他，让所有人都知道他们的丑恶行径。正好听到，好巧啊！你在暗示我偷听你们谈话，不然呢？你正巧经过？我还真不是正巧经过，我是来找封主任，我做一些必要的解释。我和罗宾正在谈事儿，你急吗？这不妨碍。我跟您说什么了，罗宾都会很快的知道。你们之间没有秘密。阿伟，别走，坐。之前，之所以我站在了顾杰的一边，是因为我认为当时顾杰说的是有道理的。在很多事情没有弄清楚之前，我也认为，您当时不适合做律所的执行合伙人。现在呢，事情都弄清楚了，您也官复原职了，这是皆大欢喜。你想解释什么？我没听出来啊。我认为我站在顾杰的那一边，当时是没有错误的，现在来说也没有错误，对吧？但是如果您认为我错了，或者您认为那是我的污点，或者您觉得我就不适合再留在全景了，或者是您想杀鸡给猴看，那好，我可以离开全景。事实上，顾杰也跟我说了，如果是我愿意，我可以跟他一起做创始合伙人，再去开一家新的律所。何塞，没有人想让你离开。好，那我就继续留在全景，我发光，发热。
针对这1650万，我认为必须要诉诸法律。对于这种流氓无赖客户，我们绝不能退让，必须起诉。不能起诉。大公律所起诉客户就是前车之鉴。虽然官司打赢了，钱也要回来了，但是他们客户及其所属的所有子公司，跟他们的乙方公司和他们有生意来往的合作伙伴，全都跟大公律所解除了法务合同。和他们失去的相比，他们要回来的那一点点根本不值一提。我还没说完，这还没有算上大公律所所损失的声誉。律所起诉客户耍赖，客户指责律所不专业、不敬业。不敬业怎么给他们把官司打赢的？那是因为客户认为他们本来就占理，就应该赢。蓝红可不敢跟我说这话啊！他的这个官司1审、2审都输了，直接告到了高院，是我帮他们打赢的，所以他们才跟我签了长期法律顾问合同。看来你根本就没有听懂我在跟你说什么。我也不赞成贸然起诉。蓝红手上有几百亿一个案子，1审、2审历经数年，不单纯是一个资金的问题了。他们一直打到高院，就是想赢，而且不计成本。想想啊，这么一个大集团公司，最看重就是他们的声誉。你们俩再商量商量，打官司是最后的手段，看看能不能除了这个最后的手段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的解决方式？那要想办法先去了解了解，到底卡在哪儿了。卡在你前女友那儿了。哎，也许你去能把这钱给要回来。你给我滚出去！这是封主任的办公室。那也滚出去！刚才赵旭来找过你，什么事儿？他想跟你解释一下，之前不是他想要占你的办公室，是顾杰安排的。那他的意思是，别人非逼着他占我的办公室。我也是这么跟他说的。你怎么了？没事儿。你不想说就算了。老大交给我一件棘手的事儿，非常头疼。蓝红，我就知道这个案子兜兜转转，最后还是会绕到你这儿。你有什么建议吗？我听说她老公病了，病得不轻，真的病了，都住医院了。他们家的买卖是一个家族企业，旗下有好多家公司。她老公占60%的股份，她老公和她前妻有一个儿子，已经成年，占20%的股份。她老公还有一个弟弟，一直负责公司的运营工作，也占20%。那蓝红呢？她不占股，名义上她是公司的法务总监，但是她并没有实权。蓝红生的是一个女儿，我听说她老公家重男轻女，每年春节她老公都要回到她家族过春节，就是和她的弟弟那一家，还有她自己的儿子。蓝红都是带着她女儿到她娘家去吃年夜饭。那要账这事儿，人家老公都进了医院了，在和病魔做斗争，你现在去要账好吗？合适吗？再加上你们俩之前还有那么一段。我敲门了，我听到了。我刚才给你前女友打了一个电话，鉴于她是她老公公司的法务总监，以及她老公是董事长，所以我跟她说我们要当面沟通。我们？对，我们。我跟她说，我和你，我们一起去拜访她。哇哦！为什么哇哦？祝福你们啊，预祝你们旗开得胜，马到成功。罗宾哥，我姐在里面等你呢。哦，何塞我同事，蓝红的妹妹。
我们总算见面了。是这样的，我现在呢是我姐姐的助理，何塞先生呢一直管我们公司要账，所以一直给我们发邮件，都是我来回复的。那你们可以直接留个联络方式，直接联系。啊，我们拿电话，我们进去聊吧。哎，你们是来下最后通牒的吧？我们是来送温暖的，我们是来送温暖的啊。董事长的身体还好吧？这个要问董事长的亲弟弟。兰兰，我说的是实话，他弟弟都不让你去医院呢。那是因为医生说了，脑梗病人容易激动，他生怕他哥见着我跟孩子会太激动了。那现在公司是谁在管理啊？他弟弟。他除了这个弟弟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的兄弟姐妹？他父母还在世吗？何塞，你过分了吧？不，我就是提示你一下。你看，如果说你丈夫这边家庭成员还有家庭结构比较复杂的话，那么一定要尽早把遗嘱确定好。罗宾，我说的有道理吧？哎，对了，你们俩的联络方式留了吗？我扫您。哎，姐，我觉得何塞律师说的对，您是应该把遗嘱的事情提上日程。而且这个遗嘱吧，一定要做个公证啊，一定要有见证人。像我们律所呢，也有这方面的业务。这个有些老板吧，提前先走了，然后家里边呢就打成了一锅粥。这一打官司会打很多年，这种事儿咱见了很多。兰兰送客。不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尤其像你们家这种市值100亿的家族企业，一旦打起，你们不就是来要钱的吗？那还何必绕那么多弯子，假装关心我，关心我老公呢？我现在就告诉你，公司所有的事情现在都是他弟弟在管，他亲弟弟。有本事你就找他弟弟要，我把电话给你。你有本事把刚才说的话当面再跟他说一遍。我跟他说立遗嘱的事儿，他一定会感激我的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先回了。你多保重，也祝你先生早日康复。我没说完呢。你说完了。不是，哎，我真没说完。真说完了。我姐姐最近喜怒无常了。能理解，能理解。那我跟兰兰再说两句。您说。他见了美女就拔不动腿，而且，不，你陷害我。说起来没完没了。您记得微信给我通过。好的，会通过的。好，留步。不是，我话还没说完呢，你干嘛把我拉出来？等你说完，人家就该把你赶出来了。不是，那咱那1650万呢？我现在知道你为什么要不回来了。哎，咱俩一块儿来的，我也没见着你占上风。我们不是来为了占客户上风的。作为律师，不能只讲客户爱听的话。那你也不能人家不爱听什么你就说什么吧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说他也是律师，他为什么反应这么大呢？人家老公还躺在病床上，生死未卜，你就再跟人家聊遗嘱。不是，那什么时候聊啊？死了之后聊啊？这遗嘱有死了之后聊的吗？啊，不都是活着的时候聊吗？对不对？你再说了，那死了之后，那跟谁聊去啊？死了之后聊的遗嘱，那法律，他能承认吗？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以为我这给你开车门呢？需要给你小费吗？你就不觉得奇怪吗？一般情况，这老公生病了，按常理哈，人之常情，那都应该是妻子到医院去照顾老公。可是他们家呢，居然不让兰红到医院去看丈夫，那是人家的家务事儿。我不同意你这说法啊。这婚姻法和继承法管的都是家务事儿，但那说的是发生纠纷以后。一名好的律师就是要帮助客户在纠纷发生以前避免纠纷。帮助客户的前提是要得到客户的认可。如果客户都不接受你，我不管他接受不接受，我就是要尽到一个律师的责任和义务，尽到必要的提醒义务。结果就是你被赶出门外。赶出门外，那是你看到的假象啊，真相呢？
真相。何塞律师，特别感谢您。我姐姐情绪不好，请多谅解。您的提醒非常有必要。她刚才给孙超越，就是我姐夫的弟弟发了微信，要求前去探视，结果被告知姐夫今天转院。我们问转到什么医院也不告诉我们，所以我们也有一些不安。不知道您有什么建议啊？听见了吗？这就是蓝红的妹妹兰兰给我发的微信，你要听一遍吗？首先啊，她就表示了对我的感谢，而且请我谅解，而且希望得到我更多的建议。那么你打算给出什么建议呢？我马上就会让你知道。兰兰女士，首先呢，感谢你对我的信任。我给你的建议就是，干什么你？先说给我听听。我为什么要向你汇报啊？我为什么要向你汇报？我为什么要向你汇报？那你的意思是，从今以后咱俩各干各的，谁都不管谁？